原标题：在日军慰安所，那些被抓去的女子会怎样？真相远比你想的还残酷。众所周知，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日军为了实现自己的军国主义野心以及缓解国内的一些矛盾，所以说就将矛头指向了国外，企图通过战争能够将国内的矛盾全部释放出去，并且也能够达到掠夺资源、提升自己国家实力的目的。当初的日本为了能够实现这一目标，毫不犹豫地发动了侵华战争，而在侵华战争中，我国军民也是死伤惨重。不过因为众志成城、团结一心，死死地抵挡住了日军侵略的步伐，最终也是取得了抗日战争的胜利。不过尽管抗日战争胜利了，但是在这一过程中却是有着无数的先辈用自己的血肉之躯去阻挡日军。而在日军侵华过程中，为了能够满足自己士兵的某些欲望，所以日军每攻占一片土地，会将当地的一些女子抓起来送到日军的慰安所里。而在慰安所中的女子是毫无尊严以及自由可言的，在那里他们只能够沦为日军的玩物，成为日军发泄欲望的工具。所以说只要进了慰安所，那么一定会遭到非人的待遇。而在那个时代，我国有着很多的女子都被日军给糟蹋了。如果女子一旦被日军抓进了慰安所里，会被日军怎样对待呢？真相远远比我们想象的还要更加的残酷。首先自然是会被日军给逼迫，强行发生关系。毕竟日军的慰安所就是为了发泄日本士兵的某些欲望。